因为我经常会有一些亲朋好友会来家里坐坐，基本上当他们看到这个产品的时候，台湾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东西，那么好的东西？我们年纪会越大，第一个就是膝盖，虽然它是一个楼梯，不过你每天上上下下一直在磨损，你知道磨损，你知道？那所以当初我们就想去找一般的电梯啦，一般电梯。可是，一般电梯对我们来讲，我稍微去了解一下，因为就像讲的，要挖基坑要多少时间，几乎问他们都是半年以上时间。大哥，那你那时候想要做的时候，大嫂也赞成？大嫂是120%赞成，120%赞成，你知道？原因就是对我跟我太太来讲，她是一个太方便，太 easy 的一个算交通工具一样，像交通工具一样，一些亲朋好友会来家里坐坐。那当有了这个电梯之后，哇，我觉得他们觉得太棒了，你知道？因为几乎只要一个老人家，对不对？他自己就可以，你知道就可以操作。这是对我来讲，我对我家的房子来讲，这个电梯是加分的，是加分的，是加分的。那当然也就是说，除了我跟我太太对它非常满意之外，我的亲朋好友来看，他们对这东西也非常的喜欢。